您所听到的杨贵妹走路的高跟鞋声，其实是这样来的。一个大男人穿着高跟鞋，做出女演员不同情绪反应下细腻的脚步声。慢节奏的捏海绵是摇椅声。 快速的就变成扁担的摩擦感。胡定一师傅是台湾少数专职拟音师，看着荧幕，跟着演员情绪和节奏刷牙吐水，做出真实的声音。许多电影音效都出自他之手，他也获颁54金马台湾杰出电影工作者奖。一个人的情绪、喜怒哀乐的表情，所有的音效我给你呈现出来，这种动作就叫做 Foley。当演员拿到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他刚好搞不好他又这样。 又翻它，又手搞不好就这样抖一下，这种罐头音效，你觉得不会有的东西，搞不好它也是比较旧的纸张啊，出来声音又是不一样。因为我声音不要很脆啊，因为声音脆的话弄出来不好听。寻找需要的素材，胡定一创造声音的灵魂和情绪。中华文化总会最新的匠人魂纪录片也以他为题。 只可惜胡师傅退休了，数位电影配乐多从音效库直接处理。胡师傅感叹，需要他帮忙的人不多了，有需要的人就去跟他学，也希望台湾的电影拟音产业还能继续传承下去。